那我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车神。陆云，你这个破候补工作都快保不住了，拿什么给我未来？以后别再给我打电话了，滚！这是我。插播新闻：传奇 F1 车神刘云于今日 ROC 世界车王争霸赛复赛车祸身亡。我本该夺冠，没想到在复赛被人动了手脚，导致我车祸而亡。那我这是重生了。开车，快！你是谁呀？帮我追上前面那辆车，我付钱。这位女士，你看我这车像是能追上的样子吗？那辆车是我未婚夫的车，里面坐的别的女人，车上还有重要合同，帮我追上他，我付你5万块辛苦费。抓奸，有点意思。那你可坐稳了。你行不行啊你快点，拐进主路了。哼，开个小破车也想追我，老子好歹也是玩过赛车的吧？许善真帅。这个世界上还没有我追不上的车。这车牌好像在哪儿见过，这前面可就人流量大了，追不上可就麻烦了。就这点人，还没以往训练的路障多。不是，他妈的，见鬼了是吧？那好像是陆云的车。什么？就你那个舔狗 ATM， 他怎么可能有这个车技啊？笑话！真是。抓紧扶手，我要开始加速了。许州，开门。许州，开门。不是蒋梦雪，你疯了吧？你开个高尔时就让你不要命了？合同，把我的项目合同还给我。什么合同啊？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许州，你和你那个车里的女人那些私密照片，你是想让你的爸妈都欣赏一下吗？蒋梦雪，你他妈跟踪老子是吧？少废话，要么自己拿出合同，退婚的事情自己说，要么……蒋梦雪，你又装什么清高啊？你不也跟个野男人开车追到这儿了吗？小白脸谁呀？你嘴巴放干净点儿。再说一遍，合同。这样，你呢，乖乖洗干净了去床上等我，我就给你。啊？这男的看着不像什么好人。怎么样？考虑一下。亲爱的，
刘青青，刘青青，原身这绿帽子戴的可真够亮的，真够不要脸！放开我！你还好意思说我？大半夜的开个破二手车，带着别的女人兜风，这个穷鬼，死渣男！我渣男，你大半夜的从这个野男人车上下来，衣衫不整的，你真当我瞎吗？我那是和许少谈正经事儿。我告诉你，我早就看不惯你了。要钱没钱，要本事没本事，像你这样的垃圾，你配得上我？我看出来了，你就是想攀高枝是吧？行，我成全你，但是你记住，以后别跪下来求我。原主真是一片真心为了狗啊！这小破二手车还是为了他买的。求你，你一个破替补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吧。你就是那个小替补是吧？刚才能追到我，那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走狗屎运罢了啊！不过，张墨雪啊，你现在眼光是越来越行了呀。跟我退婚，就找了这么个废物，开个破二手车垃圾啊！怎么，那也比你帅？破车，我开破车也能追上你，又是什么东西？不是你。行，合同我可以给你，退婚也可以，但是你要想清楚了，跟我退婚，则视为自动加入我们之前的对赌协议，我立马通知董事会，立刻开盘。到时候，不仅你这个人是我的，你的车队也得罐罐唏嘘。陆远，你看见没有？只有许少这样的男人，才配得上我。行了，上车吧。张墨雪，对赌协议已立，你和你的车队就等着完蛋吧。滚！支付宝到账10万元。今晚的辛苦费，你的技术不错，谢了。喂，是我，立刻通知所有管理。10万块，这女人倒是大方。哎呀，这回看着顺眼多了。刘云，去哪儿去了？还不赶紧回来！哟，咱们的首席大替补终于舍得回来了呀！你不在啊，这卫生的没人打扫。去，把现场所有东西都给我打扫一遍，先擦这边，再擦那边。陆云，给你脸了是吧？敢他妈不理老子！以你那三脚猫的天赋和水平，难不成还想上场开车吗？让你搞卫生，那是看得起你。让开，我的水平怎么样，还轮不到你来评价。大云，都围在一起干什么啊？他是这儿的老板。过来集合，有紧急情况宣布。接下来呢，我
要宣布一件事情。蒋梦雪，就你这个破车队还集训呢？这手底下都是一群臭鱼烂虾，练了也是白练。许州，这里不欢迎你。裴小姐感人啊！我过来呢，就是履行对赌协议的，3局2胜。不过就你手底下这群废物，赢1局都难吧？倒不如直接到床上洗干净了，乖乖向我求饶，兴许我还能对你温柔点儿。喂，这个放干净点。老板，我来和他比。小伙，陪他玩玩。小心。赢不了，赢不了。陆云，你他妈胡说八道什么呀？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。车辆姿态目前看起来没有明显问题，他怎么判断的？刹车点太晚，入弯速度过高，所有负荷都压在了左前轮上，导致轮胎抓地力锁死。现在还想强行超车，下一秒就会因为重心瞬间前移，导致车辆失控打转。放他妈的屁！你一个连车都摸不到的替补，你懂个屁的专业啊！你之前的训练成绩烂成啥样，你心里没数啊？目前看一切正常。陆云说的，真的会发生吗？看见没？杨哥超过去了。就知道你在这危言耸听，废物呀，就只会嘴。陆云，你个乌鸦嘴，是不是你救了李哥？与其在这儿跳脚啊，不如去看看你李哥人现在怎么样。哟，这不是蒋总车队的骨干李阳吗？菜，还想学人强出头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想切内线，这招啊，我才18岁的时候就用烂了，蠢货。没事。蒋梦雪，看来你手底下是真没人了呀！这种货色也拉出来丢人现眼啊！还有谁能上啊？你自己吗？啊？去，把莫影叫过来。叫莫影啊？恐怕不行了。正式介绍一下，莫影现在是我们疾风车队的主力车手。蒋梦雪，你的底盘没了。那么还有谁啊？蒋总，人往高处走，疾风能给的，你给不了。都给我准备好，谁上？蒋总，我也不行啊，而且莫影那速度，除非车神来了，不然谁能比得过他？莫雪，你就乖乖认输吧，把车队交出来，把自己也交出来。你也我自己去。你不能上，你就上还没好，先上跟送死没区别。没人了是吧？按照约定，你的车队归我了，你也归我了。哎，谁说没人了？不是还有我吗？
谁说没人了？不是还有我吗？你，陆云，一个连正式比赛都没上过的替补啊！就是，别丢人现眼了。开个破二手车追人跟玩命似的，真拿自己当根葱了。陆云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？你就是一个打杂的替补，心里能不能有点数？赛场上生死不论，虽然你的车技确实不错，但是现在不是冲动的时候。蒋梦雪啊，你看看你车队，都是些贪生怕死的货色。不过看在我们曾经有婚约的份上，这第2局我们就比10速，你们随便派个人出来，只要能够赢过张虎，我就算你们赢。蒋总，我去。别走了。蒋总，对不起，他故意别我，车出故障了。哼，认输吧，现在真的差了2圈，就算车神来了都赢不了这个比赛。我去。就你，上哪去？我还以为多厉害呢。真能装。落后2圈还想超，哗众取宠。陆云，你现在滚下来给我跪地道歉还来得及，替补就该有替补的觉悟。找我，做梦！怎么可能？我靠！你讲我超了张虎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一定是巧合。没事，马上就到终点了，我还在前面，他必输。张虎，注意后面，守住路线，他就在你后面。同时过线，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怎么会跟一个替补同时过线？
经系统判定，陆云车头以0.01秒率先出现，我宣布获胜者是陆云。黑幕，他一个从来没上过场的替补，凭什么能赢战虎？我要看回放。就是他连正式的比赛都没比过几场，这肯定是运气，是运气。作弊！这车速绝对不正常，时速超过280公里每小时，就算车神来了，都跑不出来。这赛道，你们的人最熟，他绝对超进道。说我超进道，证据呢？证据就是你的车速，这根本就不是人能跑出来的。蒋梦雪，别被那个小白脸给骗了，他绝对有问题。跑不过就说我作弊，你们职业车手就这点度量吗？跑不过就说我作弊，你们职业车手就这点度量吗？蒋梦雪，别被那个小白脸给骗了，他绝对有问题。输不起就别玩，赢了又怎样？靠作弊赢的呀，比输还丢人。这种速度确实太反常了。他一个替补，怎么可能跑出车神级的成绩？我说了，我没作弊。系统数据异常，车速超限，你作弊，成绩取消。你哪只眼睛看见我作弊了？当然得听裁判的了。你只不过是个替补罢了，真把自己当根葱了。既然大家都不满意，那我们就加赛一场。好啊，莫赢可是我们车队的王牌。这样，这一局你们要是赢了，那就算你们赢；要是输了，蒋梦雪啊，你和你的车队就都归我了。要是输了，你和你的车队就都归我了。好，这局我接，但是这个规则得变一变。这一局就模仿 F1赛中进站，当车辆入站后，必须完成4轮更换才能再次出发。有意思，我同意。这局就由我和李阳配合出战。队长，换胎流程我私下练习过很多次。行啊，你俩一起上，我1挑2。不是莫言啊，你疯了？一个对付2个，还要自己换台？对付他们足够了。好久没见过这么狂的人了。双方车手就位。傻眼了吧？我们都是专业级的改车，你们拿什么跟我们比啊？啊 S1，这里可以超回来。他是故意的。队长李阳，稳住，我们也不差，马上到金丹换胎窗口了。队长的换胎技术是全队最好的，只要能进站，我们肯定能赢。别准备了，赢不了。什么？什么？陆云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？长他人志气，以自己威风。你看莫云的入弯节奏和出弯速度，他的轮胎损耗计算的极其精准，根本不会在第1轮进站。等到他进站的时候，
领先优势足够他慢慢换台。我靠，这是算好的。这家伙的技术和战术，确实算得上顶尖。蒋同学，看到了吧？这个就是末影的实力，不是你那种小破车队能比的。我劝你早点放弃吧，啊！履行婚约，然后乖乖的把车队交给我来打理，别挣扎了。履行婚约，许州什么意思？老板，你信我吗？给我一个上场的机会，我帮你赢回来。我信。许州，我们再比一场，如果你赢了，我蒋梦雪心甘情愿地嫁给你，车队也拱手相让。凭什么呀？我现在已经稳操胜券了，我为什么要跟你比一场？就凭你挪用你爸的公款去澳门赌博的证据，还在我的手里。你要是不答应，我就把他们都发给你爸，看他还会不会把家业交给你这个败家子。好，那我就再比一场。莫言，去，再跟他们玩玩。来呀！你用哪辆车？队里那台新改装的。不用，就用我自己那台。就用我自己那台。不是，我没看错吧？你开这个小破二手车比赛啊？蒋队是彻底放弃了吧？要我说呀，咱们上去看笑话去。开这破玩意跟我比，哼，找死！哼，破车就是破车。蠢货！这弯道超车可是末影的强项，县城的经验都不会超，等着吃灰吧！怎么可能？他领先了，却进了维修区，搞什么？果然是蠢货呀，机会送到手里都不要。怎么可能？他怎么那么快？谢谢队长。4.8，突破记录了，这怎么可能？这么快？见鬼了！这
破车怎么那么快啊？这控车能力绝不是一个普通替补该有的。他到底是谁？这种过弯控制力，专业车手都做不到。他到底是谁？想超我？不可能！就是现在！哇！幽灵漂移，这不是车神刘云的成名技吗？怎么可能啊？蒋总，你眼花了吧？他一个替补，怎么可能会车神的成名技呢？确实，刚刚速度太快了，可能是我看错了。他不过是个替补。我靠！还没结束，莫言，给老子追！一切都有可能。这破车都能开出这种控车，他到底是谁？获胜者陆云。陆源，你太厉害了！兄弟，承让了。不可能，这绝对有问题。他一个破替补，凭什么开个小破车就能赢老子顶级改装车呀？他怎么突然这么厉害？以前都是装的。这种操控绝不只是天赋，他到底是谁？哼，踩了狗屎运罢了。陆云这种替补，怎么可能那么厉害？对，这场地是你们的，换胎流程你们练了多久？这么熟练，早有预谋是吧？这场不算。许峥，换胎快也是我们的本事，怎么输不起吗？许少，这要当众表演撒泼打滚赖账吗？不是你，我宣布本次对赌协议获胜方是。等等。爸，许家辉，他不是国际赛事协会的话事人吗？连他都惊动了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这场比赛我们许家不承认。许叔，凭什么？众目睽睽之下，陆云赢了莫影，赢了张虎，大家都看见了。就凭他这台车涉嫌非法改装，不符合赛事标准，成绩自然不作数。许先生，我这小破车再改装，能改得过许大少爷那几台专业级赛车呀？这小破车再改能改成啥样？就是。哎呀，输不起呀，就承认，别总用这种手段啊，丢人现眼。规矩就是规矩，无规矩不成方圆。我说不作数，就是不作数。我爸说你们作弊了，那你们就是作弊了，垃圾，就是垃圾。许先生，陆云是靠实力赢的，你这太不公平了吧？别给我谈什么公平，我告诉你们，我爸说的话，那就是规矩。许叔，你这么做就不怕我们蒋家生气吗？莫雪，你单方面提出解除婚约，可曾考虑过我们许家的颜面？可想过我们许家会不会生气呢？莫雪，你单方面提出解除婚约，可曾考虑过我们许家的颜面？可想过我们许家会不会生气呢？不过我许家辉对华国赛车界向来是公正无私，承乐于提拔新苗子。这样吧，我给你们一个机会，不久后有场全国性的职业技能大赛，通过者可以参加
国际赛的资格。我选啊，我给你的车队一个参赛资格的名额，如果行的话，拿下名次，你和禹州的婚约可以解除。成功保住车队，我们许家还会给你们蒋家一个新合同。小子，你愿证明你的实力强，就在技能比赛拿到冠军，否则你就是条龙，你要乖乖的给我卧着。我们走。这一次算你们运气好啊，有主场优势。下一次技能比赛可就没这么好运了。走着瞧。我等着你们给我跪下道歉啊！许少，全国技能大赛，哼，想用这个来压我们，那就走着瞧。全国冠军，有点意思。不知道这次会不会遇上老熟人呢？许少，哎，陆远，没想到你这么喜欢我。我一跟你分手，你就争着夺冠，是想向我证明自己吗？姐姐，你脑子没事吧？我知道你是口是心非，如果在下次技能赛中你也能取得冠军，我会考虑跟你复合。陆远，许家辉给的这次机会其实是鸿门宴，我们想要拿到名次很难。我希望你能替车队参加。纪念赛和场地赛不一样，更考验国际技术和综合实力水平。陆云他一个 team， 很小。不就是个技能赛吗？我会参加。欢迎大家来到全国职业技能赛选拔赛现场。本比赛前3名可获得直通国际赛的资格。咦，徐氏疾风车队尚未到场，比赛即将开始，难道他们要弃赛吗？这个冠军我们疾风包了。我劝你嘛，赶紧认输，别等我输得太难看了，会哭鼻子啊！介绍一下，这位呢就是我们的队员，上届亚洲杯赛的冠军和田野。搞什么？国内的比赛请外国的冠军来，要不要脸呢？这耍赖，不公平！这是我们自己的赛场，冠军必须我们自己的人拿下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绝对。哎呀，吵什么吵啊！啊，能请到冠军那是老子的实力，难道规则说了不能请外援吗？就是。要是无人应战的话，这个冠军可就归我了。各位，请安静，比赛规则尚未限制参赛国籍。既然季风车队已在现场，那么第一项比赛漂移入库现在开始。首先，疾风车队和田野选手登场。
不减速？离那么近都不停车，太好了，是不是我们送分来了？陆远，你怎么看？你觉得他会失败吗？不，他会成功入库。你觉得他会失败吗？他会成功入库。 15厘米，据统装仅15厘米。 15厘米，这怎么可能？这可是顶尖职业选手很难达到的距离啊！完了，这还比什么呀？这么简单的距离，我随便跑跑而已。要是你们连这都超不过，那还是趁早认输，免得丢人现眼。我来，直接拿下。陆远，再等等。这个项目主要依靠的是经验和大量的练习，你平常在队里根本就没有专项训练过。这个项目，李阳是咱们队里的第一，咱们还是相信他。 看来飞驰车队已经准备好迎接挑战了。下面有请飞驰车队的李阳选手登场。必须稳住，这一分至关重要。李阳这次的队内训练，这个项目最好的成绩就是15厘米。这次他状态不错，应该能挑战成功。他油门给急了，重心太靠前，照这个节奏下去，入弯时会甩尾。 平进15厘米。陆远，你又开始了是吧？李哥摸过的时候比你吃的份还多，这次比的是经验和精准，不是靠你那张破嘴。你平时摸过几回车呀？装什么呀？啊！35厘米，距离中筒35厘米。连这点程度都办不到嘛？果然，华国的车队只会嘴硬而已。听我的，可以让李阳获胜。按照我说的做。 可以让李阳获胜。不是，你放什么屁呢？听你的，你算老几啊你？刚才李哥都失误了，你凭什么让他赢？刚才陆源精准预判了李阳的失误，或许他真的可以。李阳，下一轮按陆云说的做。明白。 乔墨雪啊，看来你们车队是真没人了呀，还听一个替补在这指手画脚的，真是笑掉大牙呀！入弯前30米，油门保持7成，方向盘打8分。听到我喊切，立刻全油，方向盘回正，刹车点我会告诉你。好，就是现在，油门保持，方向8分，准备，切。 12厘米，距离中筒只有12厘米。12厘米，距离中筒只有12厘米。12厘米，走的狗屎运罢了。许少，别生气。 他们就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运气好。田野君，别玩了，拿出你真正的实力。
给我暗自这群孩子蹦跶的骂出来。8厘米，距桶装只有8厘米，破纪录了！天哪，8厘米怎么可能？上次创下这种记录的还是车神刘云吧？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看来这次的冠军要被我收入囊中了。蒋梦雪，想好怎么给我跪下道歉了吗？破纪录很难，破纪录很难，破纪录很难吗？陆远，你说大话不怕闪了舌头吗？你知不知道上一次在这破纪录的人是谁呀？是刘云车神。你呢，一个开破20车的替补而已。陆云，我对你真的是太失望了。我原本以为你变了，变得有那么点上进心，没想到你还是和以前一样，只会说大话，一点也不切实际啊。陆云，我知道你有几分实力，但这成绩不是谁都能破的。车神留下的成绩，不会是靠运气就能破的。陆云，你脑子是不是坏掉了啊？啥时候了还想出风头？嫌咱们丢人丢的不够大吗？华国的赛车手果然又菜又胆小，连和我做对手的资格都没有。幽灵漂移，获胜者陆云。他油门给急了，重心太靠前，入弯时会甩尾。我相信他。上那上。蒋博雪，你还真是病急乱投医啊！你选一个开破20车的替补上场，行啊，到时候你输了，千万别哭鼻子啊！这个呀，就不劳烦你许大少爷费心了。谁他妈关心你了？你只不过是靠一个作弊赢得的废物，真拿自己当饭菜了是吧？行，我倒要看看你在场上怎么贻笑大方的。华国人就喜欢搞这种花里胡哨的表演。以这么快的速度冲进技能区，他是想壮柱自杀吗？哈，哪怕羞愧不如，那也不能当众寻死啊！完了，刘云还不减速，他马上就要撞上去了。5厘米，距离柱头只有5厘米，破纪录了，刷新了世界技能赛入库最短距离记录。我去，5厘米啊，这是人能控制得了吗？刚才那漂移，他是怎么在这种速度下精准甩进去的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作弊，他一定是又作弊了。他一个开破车的替补，怎么可能打破职业选手保持3年多的记录？记录这种东西，不就是用来打破的？天野先生，去，再跟他比一场。您是职业车手，怎么能输给这种垃圾？你去把他打败，我给你加钱，2倍，哦不，3倍。许先生，你之前可从来没有说过你的对手是这种级别的车手。我跑过各大赛区，从来没有听说过华国有你这么一号人物。那种速度下的极限控车，对方向和距离的把握，你到底是谁？我呀，就是个替补而已。不可能！
一个华国的替补，怎么可能赢得了我？田野先生，你别被他骗了，这种人我见得多了啊！为了名利，那什么都干得出来啊！对，你们华国人最爱耍小伎俩。我呀，还真就是个替补。不过，你输给我，倒也不用太自卑。毕竟我们华国地大物博，人杰地灵，卧虎藏龙，大国底蕴啊，可不是吹出来的。偶尔冒出一个两个能打败职业车手的替补，也不足为奇啊。八嘎，你敢羞辱我？怎么，你输了比赛，实话也听不得？好，陆云，你叫陆云对吧？我承认，你刚才的漂移入库的确很惊艳，但是那并不是我的最强项。我的强项是直线竞速。根据国际赛联的规则，单项技能赛的败者可以向胜者发起挑战赛，决定积分归属，胜者可以获得败者的所有积分。我在国际赛联有200分的有效积分，只要你拿到，就可以直接进入复赛，免去所有预赛。你敢应战吗？你敢应战吗？陆云，你疯了！别答应他，咱们马上就能靠预赛积分稳稳出线了。你跟他赌什么赌？和田也是直线追逐专项的职业车手，国际积分不是白拿的。你刚刚赢在技巧取巧上，直线拼的是绝对硬实力和车辆性能。万一输了，不光积分没了，蒋总你往哪放？车队怎么办？怕了是吧？啊！我告诉你，田野先生，那是国际直线加速赛的季军，不像某些人。陆云啊，见好就收吧，别到时候输了比赛，让蒋总和大家陪着你一起丢人现眼。华国人果然只会耍些小聪明，你们对真正的速度根本一无所知啊！如果不敢应战，就跪下认输，承认你们都是一帮懦夫。什么年代了，哥们，还玩激将法，太老套了。不过呀，你们这个挑战，我接了。这个挑战啊，我接了。陆云，你脑袋被门夹了。和田是亚洲直线赛的季军，你跟他比直线，啊？陆云，你千万不要意气用事。积分赛的优势，我们还是占了先机的。老板，信我，我和他呀，不是一个级别的。哎，对，不是一个级别的。陆云啊，你小子倒是有自知之明啊，知道连给田野君提鞋都不配。勇气可嘉，可惜愚蠢。这次直线追逐赛，我会用自己的车，看到没？那才是速度机器，全亚洲速度超过他的车超过2台。我也劝你去换一辆性能好一点的车，以免连我的尾灯都看不到。我是来比赛的，不是来比车的。况且呀，我技术过硬，开什么车都能拉爆你。我技术过硬，开什么车都能拉爆你。行，你也就现在嘴硬。规则很简单，直线竞速，3分钟限时，前车要做的只有防守，不被后车超过就算赢。后车可就得拿出点实力来了。看在你的车这么破，我让你先选，前车还是后车？后车？疯了，选后车？你不知道后车要超车才能赢吗？你拿头超啊！听到没？他自己找死啊！田野君，虐死他！既然你自取其辱，事后可不要说我欺负你。欺负我？你还没有这个资格。况且啊，根本不用3分钟。第4个弯道，我超你。
第4个弯道，我超你。第4个弯道，陆云，你白日做梦得有个限度吧？哗众取宠，丢人现眼。陆云，现在认怂还来得及。和田远的车是专业改装过的，你那破车，连人车尾都能见不到。想想，陆源，你确定吗？他的车性能差距太大。老板，信我。既然你想自取其辱，那么我就成全你。这个声音，陆云的赛车气缸工作不稳，动力输出连和田野的一半都达不到，比直线加速根本没有赢的可能。第4个弯道超车，吃委屈一去吧。陆云，你现在认输爬过来，我还能赏你口饭吃呢。破车就是破车，装什么大尾巴狼？fail 就是 fail， 论防守，老子还没输过，想超过我，下辈子吧。车呢？这小子去哪儿了？怎么可能？他什么时候？旋风漂移，和田野的冠军绝技呀！完了，这还怎么超？陆巡全被锁死了。看到没？这才是真正的技术。陆云那个废物，就等着在后面吃屁吧。不一定。老板，这还有什么办法？和田也就靠这招拿的冠军。有一招能破。刀片超车。蒋慕雪，你是还没睡醒是吧？啊，这一招只在2年前的巅峰车神赛上出现过一次。陆云那个废物，他凭什么碰瓷车神的绝技啊？许少说的对，某些人啊，他就是爱幻想。fail 就是 fail， 到此为止了。不可能，这是刀片超车。超了，真的超了，刀片超车，是陆羽赢了，是陆羽赢了。
能？他怎么会？陆云回来了。小场面，老板。师叔，你他妈敢骗我！哎呦，天宇，你听我解释啊！哎呦！这种级别的车手，你跟我说他是个靠作弊上的替补？徐峥，你当我傻吗？不是，天野君，我也是被骗了呀。他之前确实是个替补啊。哪个了？你他妈跟我说，这种级别车手怎么可能是个替补？刀片超车，一个替补，他能跑出刀片超车吗？喂，师傅。比赛结束了。是师傅，我输了，输给了一个叫陆云的华国人。陆云，没听过这号人。他的车技很邪门，好像是没有接受过专业训练，但是资料显示他是个替补。能把车开到让你认输，就不是替补。查清楚他的底细。还有师傅，按照赌约，我的积分要转让给他。愿赌服输，给他。田野，是师傅。你的师兄下个月会去参加国际邀请赛，如果他真有你说的水平，让你的师兄在赛场上教他什么是真正的职业车手。是师傅。你骗我的事，咱俩还没完。不是，陆云，你赢了，积分给你。谢了。你别得意的太早，国内赛事只是热身，你有点实力，但是也就到此为止了。国际赛事，我的师兄会好好教你做人，会在终点线看着你被碾碎。师兄，来，又赢了一次。随便开开。那个陆源，之前是我眼瞎，你车技确实牛逼。国际资格赛的邀请赛稳了。走。嘿，许少是不是忘了什么东西啊？我们走吧。许少是不是忘了什么东西啊？蒋墨雪，这婚约不是已经如你所愿取消了吗？还有何指教啊，蒋老板？你许家当初白纸黑字亲口承诺的新合作合同呢？婚约解除，合同照旧，这可是你爸亲口说的。合同？你都说了是我爸亲口说的，那你找我干嘛呀？你找我爸呀？啊？不过我告诉你啊，我爸呢最近比较忙，欧洲那边分部出了一点问题，需要亲自坐镇。这1、2年恐怕都不会回来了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个合同的有效期恐怕等不到我爸他老人家回来了。蒋墨雪，真好笑啊！这忙活半天，到头来是什么都没捞到啊！你们许家耍我？我爸他老人家日理万机的，又不是你们家司机，说欠就欠。许州，你们许家就是这么做事儿的，是吗？怎么，蒋墨雪，我告诉你，不要以为赢了一次比赛，你就可以站在我们许家头上。车队我可以给你，婚约也可以解除，但是这合同嘛，我爸什么时候有空，什么时候再说吧。我们走。谁敢不把我蒋家放在眼里？爸，许家小子，你爸没教过你做生意要讲信用吗？蒋叔叔，
蒋叔叔，您怎么来了呀？您不是之前一直不管这个？我不来，任由你欺负我女儿。你们许家就是这么教儿子的吗？蒋叔叔，误会，都是误会。合同是吧？我马上给你准备啊，马上。什么合同？许家承诺的新赛季赞助还有合作协议，白纸黑字，他爸签过字的。拿来。都在这儿了。滚！回去告诉你爸，这笔账我改天亲自跟他算。许少，许少，你等等我。滚开！别碰我，扫把星！小伙子，车开的不错啊。蒋先生，您过奖。从今天起，陆云就是我蒋家顾着的人。谁要再敢欺负他，就是对我蒋振东过不去。陆云，之前是我不好，是我一时糊涂，我们复合，好不好？陆云，之前是我不好，是我一时糊涂，我们复合，好不好？复合？刘青青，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陆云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你以为我还是之前那个陆云吗？我们已经分手了。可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，我真的改了。你也看到了，许州他根本不在乎我，真正在乎我的只有你一个人。我就在乎你了吗？还是说，你觉得我傻，还能被你继续骗啊？刘青青，我告诉你，我陆云绝不会在一个女人上栽2次跟头。你这种女人，我嫌脏。陆云，我们整整在一起了3年。3年，这3年来你自己做过什么？你心里没有数吗？来人，把他带出去。放开我！你会后悔的，你一定会后悔的！小伙子，够果断，这种女人沾上了就是一身腥。让蒋先生见笑了。还叫先生，太生疏了。你是墨水车队的，就是自己人。来，正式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儿蒋墨水，单身，没谈过恋爱，车队也打理的井井有条，性格也好。爸，别害羞，像陆云这样的年轻人，打在灯笼都难照。陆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陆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蒋老板能力出众，为人仗义，是一个很好的合作伙伴。只是合作伙伴，目前确实只有这个想法。不急，你可以好好考虑一下。不过有件事，你得要抓紧准备一下。下个月国际巅峰赛亚洲赛区预选赛开赛，我已经替你报名了。国际赛，那可是顶尖车神的战场啊！华国车队还没有拿到过这国际赛的冠军。上一任被誉为最有期望的车神，就死在复赛的赛道上。我觉得他的意外不简单。上一世我的死，果然不简单。你务必小心，这次比赛水很深。我明白。
ROC 世界车王争霸赛复赛第1轮，现在场上对决的是来自大和国的传奇车手，前 F1 冠军高桥一郎，而他的对手是来自我们华国的末影选手。车头下压力改装的极端，侧裙加固。这孙子不是来比赛的，是来撞人的。你认识他啊？听过 ，F1 赛场有名的清道夫，专治各种不服。我查过资料，这个高桥一郎曾经参加过3届的 ROC， 对手的退赛率70%，还都是意外撞退的。高桥选手的过弯非常具有攻击性，末影选手被挤出了赛道线。好肮脏的手段，死亡卡位，专挑弯心挤撞，轻则失控，重则翻车，会是你们吗？还想超车？高桥一郎再次出招，他的成名绝技——死亡卡位。他就是故意的。对，死亡卡位，专挑弯心撞，轻则退赛，重则车毁人亡。这是比赛还是杀人啊？裁判呢？这还不罚他？就是裁判呢。胜者高桥一郎。华国车队今年又颗粒无收。走吧，王颖，先去医院。不走！你还看不出来吗？他就是来废人的。华国今年是没有希望的。有谁？哦，你们华国，你指望谁？你们华国，我唯一担心过的人只有前车手刘云。可惜呀，他早就死了。不过我这次来，倒是要顺便替我那个不争气的师弟讨回脸面。你们华国车队替补车手陆云在哪？华国车手技术差，胆子小，不如早点回家。你要干什么啊？人家都点名了，我不上场，岂不是显得咱们华国车手很没种？小心，他手段很脏。放心，我专治各种脏病。怎么，组团来报仇？牙尖嘴利，要不是你耍手段，怎么可能赢得了我师弟？一会儿上了赛道，希望你还能笑得出来。自己技不如人，还怪对手太强。怎么，你们大和国车手能力不怎么样，甩锅倒是一流。下一组准备，飞驰车队替补车手陆云对阵日本疾风主力高桥一郎，请车手就位。等着，我会让你比末影惨10倍。
意什么？这是你整场比赛唯一领先我的机会。3个弯后，我会让你连我的尾灯都看不见。那就试试看。这个弯速度，怎么可能？他入弯速度多少？比我们计算机还快20公里。8个。陆源，这辆车是我爸的收藏，被称为亚洲第一。我相信你一定能把它开出应有的样子。他人呢？陆云人呢？他已经过了下一个弯道，太快了！他的单圈速度比我们预估快了整整8秒。不可能，这才第4圈。陆云已经超了你10秒以上。10秒？这怎么可能？陆云已经超了你10秒以上。10秒？这怎么可能？这可是国际级赛事。对，队长，现在不止10秒了，陆云已经超了您20秒。20秒？这怎么可能？他开的是火箭吗？这比赛才刚刚开始，就快结束了，太好了！这种碾压式的速度，他真的是替补吗？8个，这怎么可能？一起喽，稳住！师傅，专心开你的车。那个陆云，交给我来解决。快看，等等，那是什么？有辆车突然闯入赛道，它正朝陆云选手的车冲过去。陆云！那车怎么来的？撞了！陆云，小心！突发状况，有车辆突然闯入赛道，比赛暂停。重复，比赛暂停。你怎么样？伤到没有？我没事，车废了。先别管车，人最重要。这医疗队，这不是意外。什么？那辆车是计算好的角度撞过来的，瞄准的是我入弯半径的盲区。如果不是我提前半秒打了方向，你是说有人故意？先去维修区。怎么样？没问题吧？运气不错，居然没撞死你。你说什么？居然没撞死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真可惜呀，陆云选手，刚才那一下，吓坏了吧？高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别激动啊，蒋老板，我只是关心一下对手。毕竟赛车嘛，意外总是难免的。意外？和之前国际赛车神刘云的车被撞毁身亡一样，是意外，对吗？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你师傅当年用的就是这一招，对吧？趁对手全速入弯，派一辆无关车辆撞他的车，不是要撞死，而是要把车撞废，逼人退赛。你胡说八道！
我是不是胡说八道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帮我告诉你师傅。陆远，我们退赛吧。你说什么？我认可你的实力，真的。但是今天这辆车已经彻底废了。刚才那一桩，真的就算是好的，就是冲着你的悬挂传动系统去的。所以呢？所以，我们可以明年再来。但是这个世界第一的赛车，全队只有一台能跟疾风抗衡的改装车，今天已经彻底报废了。咱们没有备用车，能上这种级别的国际赛。陆运选手，根据赛事规则，车辆严重损毁后，若无法在15分钟之内修复并达到安全标准，将视为自动退赛。你们现在什么决定？真可惜啊，陆羽。刚才你的圈速其实挺亮眼的，可惜车不行。退赛也好，保命要紧。谁说要退赛的？陆源，你别冲动，这个车已经不能跑了，强行上涨会出人命的。陆云，老板说的对，这车右前悬挂全毁，方向机也受损，上去就是送死。虽然我看你不顺眼，但你没必要把命搭上呀。车坏了，那就修啊。修？怎么修啊？咱们只有短短的15分钟，这可是 F1级别的赛车。仓库里不是还有一辆旧车吗？把那辆车的悬挂系统拆下来，装到这辆车上不就行？车辆我刚才检查过了，方向机没受损，只是连杆有些弯了，可以掰正。引擎完好，变速箱也没有受损。用旧款悬挂跑国际赛，陆羽，你是真不怕死啊！陆运选手，我必须提醒你，非原装配件参赛，如果被查出，成绩将会被取消。规则里只说不能使用非赛事认证的车辆。那辆赛车是官方认证的车吧？是认证车，但型号不同，性能差异很大。你确定吗？你确定吗？能用就行。这个疯子！老板，信我一次。车坏了可以修，人要是走了，可就真的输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拆车，修！还有8分钟，陆羽，来得及吗？如果嫌慢，你可以先去暖胎，我不介意。就算修好了，这款悬架也比原装的低30%。你入弯前加速要更快刹车，出弯加速也会慢。而且刚才那一下撞击，这车架可能有暗伤。高速下如果形变，我知道。再给我个扳手。但是老板，不是所有比赛都是输了可以重来的。如果我今天退赛，车队的赞助商会撤，许州会趁机吞并你的车队。等你明年，或许就没有明年了。而且有人在赛场上用肮脏的手段撞坏我的赛车，这笔账我必须得亲自在赛场上。讨回来。时间马上到了。老板，如果今天的比赛我赢了，你打算分我多少奖金？如果你赢下来，车队分你一半。
这么大方？因为你说的对，有些比赛啊，不能退。好，那我等着收你车队另一半。来。各位观众，经过惊心动魄的维修抢修，陆云选手重返赛道，但面对性能的碾压的大和国跑车，他究竟能否创造奇迹？起步差距明显，陆云选手的车辆性能确实落后一大截。修好了又怎样？破铜烂铁也配跟我同场竞技？难道这次赢家依然是大和国的高桥一郎吗？陆云选手车辆性能差距实在太大，这几乎是一场毫无悬念的败局。李大嫂，慢点开，等等那个废物！难道还是赢不了吗？发动机温度还差一点，再等5秒。没意思，简直像在遛狗。就是现在，温度够了。等等，陆云选手突然加速，车速在直线上疯狂提升，这怎么可能？他的车刚才明明已经到极限了。垂死挣扎。他还在加速，马上进弯了。找死！这个速度过弯非常危险，难道他不要命了吗？陆云！过弯还在加速，他居然用400公里1小时速度过了弯，而且追上了！陆云选手追上了高桥一郎。车神刘云的成名绝技，陆云选手怎么会用？雕虫小技。他是在死亡卡位。给我下去！陆云！神迹！陆云在死亡卡位的边缘完成了极限摆脱，他不仅没被挤出去，反而完成了反超，这是什么级别的操控？不可能！上演了惊天逆转，以压倒性的优势战胜了高桥一郎，拿到了决赛的最后一张入场券。让我们一起记住这个名字，陆云，他就是奇迹本身。陆远，你做到了，你真的赢了。说了带你赢的。你作弊！那种过弯根本不可能，你肯定偷偷换了零件。怎么，输不起啊？一起落，有没落？
师傅，他们肯定有问题。他没有作弊，判断错了。替我向陆云选手问好，顺便告诉他，1个小时后的决赛见。师傅让我向你问好，算你走运。谢谢。师傅，为什么拦我？他那辆破车的过弯技师明显异常，不是作弊，怎么可能？陆云刚才的表现没有作弊，他的转弯角度、刹车点、出弯补油节奏，每一个细节都和那个人一模一样。谁？我在国际锦标赛输给过一个人，他的驾驶风格我至今难忘。この方がレースの神、劉云だ。现在距离决赛只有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了，你那辆车根本撑不到决赛的。现在该怎么办才好？我知道。这种级别的专业赛车，根本不可能在1个小时之内调过来。刚我联系了几个老朋友，最快的1辆车也得明天早上才能到。难道我们之前的努力全都白？给，这是我今年新改装的战车，最高时速能达到320，过弯性能比你那辆至少要强3倍。你用它去比赛。开我的，我车上装了最新的温胎监测系统，能实时特种配压。我的车轻量化到了极致，绝对不输那些外国佬。陆云，我们华国车队在国际赛场上已经沉寂了太久。像我们这种人，可能这辈子都摸不到那个门槛，但你不一样，你能上，你有机会赢。我们都希望能亲眼看见华国拿1次冠军。谢谢兄弟们，但是我不能开你们的车。为什么？是因为我们的车不好，还是怕大人情？都这个时候了，还考虑这些？都不是。我有一个办法，但是需要你的帮助。你说。我在国际组委会那边有个老朋友得了一辆车，我需要他，就现在。组委会存车？什么级别的车能在那儿存车？车神级别的。我需要你以车队的名义向组委会提交紧急用车申请，再动用叔叔的人脉关系，需要在2小时内拿到车，剩下的交给我。よろしく，路易斯。感谢你帮我教训那2个不成器的徒弟。他们年轻气盛，不懂谦逊。你教训得非常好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不用客气，顺手的事儿。这辆车是今年最新研发的赛道版，最高时速450公里，100公里加速4.2秒，是为了决赛我特意从大河空运过来的。路易斯，你又准备了什么呢？想看？装什么装？临时找的车能好到哪儿去？どうぞ。よし。
老伙计，兜兜转转，还是你陪我上决赛。这一世，咱们把冠军堂堂正正的赢回来。そうですね，陆云桑，看来我为你准备的礼物应该真合你。礼物？我特意找来了龙魂当年研发时的定制态配方，抓地力、耐热性，都和你的车富士绝配。毕竟旧日的战车要配上旧日的轮胎，才算得上完美，不是吗？刘云车身阁下。毕竟旧日的战车要配上旧日的轮胎，才算得上完美，不是吗？刘云车身阁下。什么意思？冲手就位，决赛最后一圈准备。无论怎样，我都要赢。并排，一直并排，根本甩不开。直线加速居然拉不开距离，这家伙的调教和反应确实有顶尖职业水准。刘一克，まだまだこれからだ。楽しみにしてみろ。难以置信，进入最后的连续组合弯前，两位车手依然保持着近乎恐怖的同步率，胜负可能就在毫厘之间。巨大意外，陆云的赛车突然爆胎。巨大意外，陆云的赛车突然爆胎。刘一克，私のプレゼント気に入った。赛前所有轮胎都是我亲自检查的。完了，华国队没戏了。陆云没有放弃，他回到了赛道上。这样的车况怎么可能？这胎压不可能突然爆。旧日的战车要配上旧日的轮胎，才算得上完美，不是吗？刘云车身阁下。不愧是师徒，师承一脉的一线狡诈。那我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车神。还是不行啊！还是不行啊！一个破胎也想难我？冷静！先抢过弯，这不是游戏里的招式吗？追上了！陆云利用栏杆时间的压力追了上去。恭喜陆云小手完成惊人的逆转，请上台领奖。
不急。铃木秀一，你的戏演完了吗？有一个，どういう意味ですか？这儿是华国，说华语。这儿是华国，说华语。为什么我的车在复赛时，胎压监测系统会失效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赛车事故本就常见。常见？那复赛时那辆突然闯入场内的维修车，也是常见。啊？陆先生，没有证据的话，请不要乱说，否则我们可以告你诽谤。证据？当然有。我要求立刻封存我和铃木秀一的比赛用车，尤其是轮胎和胎压监测数据，并且彻查那辆复赛时突然闯入场内的维修车辆来源。你凭什么？冠军奖杯已经给你了，你还想怎样？我还想怎样？我想要一个干净的冠军。我想要在场耍阴招的杂碎原形毕露。飞驰车队支持陆云的一切合理要求，我们要求彻查。鉴于陆云选手的质疑事关赛事公平，组委会决定立即封存相关车辆与数据，暂停颁奖仪式。组委会决定暂停颁奖仪式。可骚！确认了，此期是胎压干扰器远程遥控处罚。复赛监控已恢复。经人脸比对，那辆维修车驾驶员是铃木车队前工程师，3个月前被开除。现正式宣布取消大和车队本场及全年所有成绩，禁赛3年。陆云选手，你是当之无愧的冠军。哎，这冠军的奖杯就是沉哈。都可以练肌肉了。晚上咱们喝点。喝的呀，必须的。摸一摸，摸一摸。你真的。哎，怎么了？打不着火了呀！啊？还能动不？动不了了，爆胎了。那就别动！你不是要游行吗？我推你。谢了。